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天南美食这个频道，我是杜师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个就是天津猪肉包猪肉馅，请关注视频开始上方的推荐。猪肉馅400克，生抽20克，清水50克，葱花25克，麻油少许，拌匀放进冰箱20分钟备用。包皮配方：低筋面粉500克，泡打粉5克，酵母4克，白糖25克，猪油20克，牛奶260克，奶粉10克。中慢速，打粉时间5分钟左右即可。酵母先用小量的糖、面粉、清水或者牛奶拌匀，让它苏醒3分钟左右。各材料捞匀，放进桶内，中慢速。牛奶逐小分批放，打至合适的软硬度。将面团拆至纯滑，静置10分钟松筋。将馅料拌匀放冰箱备用。如有压面机较好，冇嘅话可以用面棍或者通取均可。作用是排气，让面团更加纯滑，成品洁白细腻。呢次主要和大家分享一个用一种嘅包皮造型出3种不同造型嘅日常点心。先出体做包，余下部分的皮放入冰箱，放慢起发速度。
每粒皮的体重32克，馅料重20克，皮的直径是9公分左右。包完成后，取出刚才放冰箱的皮，做一个刀切馒头，另一个是圆馒头。每个刀切馒头的尺寸4公分宽，重量是28克。圆馒头的体重40克一个，采用折体和转体方法，馒头表面光滑漂亮。放室内，室温26度左右，自然起发50分钟。包体松身，接纹圆滑自然。开水计蒸8分钟左右，采用中上火蒸。干毛巾抹干盖上的导汗水。蒸馒头和肉包要根据体重适当增减时间。所有的包和馒头无需在锅里焗几分钟，蒸好即可起锅。成品洁白光滑，起发自然，绵软眼幼，冇凹陷现象。视频分享到这里，如喜欢请订阅、分享、点赞，谢谢，下期节目见，拜拜。